超级教练机还有枭龙战机参展，向国际展示军武产业实力。权威的英国军事杂志《詹氏防务》就分析，中国生产战斗机的能力已经威胁到了现在位居主流的欧美厂商。进行低空翻滚、垂直爬升等高难度动作的，是中国洪都航空所设计制造的 L-15 猎鹰教练机。这次进军巴黎航空展，成为该公司的主打商品。 它主要是采用这种三代机的气动布局，大的这种边条翼，翼身融合，然后配合这个翼下的进气道，那么使得这个飞机呢，这个机动能力非常强。根据权威的英国《詹氏防卫周刊》报道，猎鹰具有优良的平台和先进的飞控系统，再加上有两具引擎，已经成为全世界顶级教练机的佼佼者，比韩国和俄罗斯的机种要更为优秀。 除了高级教练机，《詹氏周刊》也指出，中国制造的战机已经外销国际，像是 FC-1 骁龙战斗机与巴基斯坦共同研发，搭配美国的 F-16 战机使用，价钱只要800万美金，是美国货的一半。除了便宜机种，这架名为“歼十”的战机号称功能强大、性能优异，所价高达2800万美金，但巴基斯坦空军还是愿意砸钱买36架。 经过了数十年的发展，中国这军机摆脱了过去给人低阶的印象，产品涵盖各种价位，再加上硬是定出了比外国同级对手更为便宜的价格。詹氏周刊预测，尽管欧美厂商目前依旧是全球战斗机的主流，但中国战机秀出实力，并布局国际商展，已经为这块军火市场投下变数。中天新闻史哲威报道。